陈凯杰在谁旁边呢？哦，麻烦你们就不打给他了。OK， 新年快乐。看来是姨婆。OK， 好，拜。你可以走了，拜拜。你想要等下一波是不是？四秒，三秒。阿妈都说快一点呢。快一点的，他说你怎么走那么慢呢？结果是闯红灯啊。See you.